电蚊拍坏了，没有啪啪啪的声音。螺丝拆开，里面有一节18650电池。主板上可以看到一颗型号为 TD6054 的单节锂离子充电管理芯片，一颗型号为 D882P 的功率3极管和旁边黄色的升压变压器以及周边的线流电阻共同构成自激振荡电路，将锂电池输出的低压直流电转化为高频的脉冲交流电。在经过3个极管以及2个电容整流背压之后，将高压电存储到这个 CBB 高压电容上面。高压电容的两端还并联了2个串接在一起的20兆电阻，用来泄放电蚊拍残留的高压，提升安全性。但是其中一个电阻已经严重腐蚀损坏了。CBB 储能电容也出现了开裂的问题，需要把它拆下来测量一下。用万用表测量，这个电容的容值已经完全没有了。坏的这颗20兆电阻直接把它拆掉，然后短接到一起，问题不大。照着电容上面的示印重新买了一个电容，耐压值是3000伏，比之前的2000伏要高一点，应该会更耐用一些。接下来把它装回去测试一下。维修前是这样的，维修好之后是这样的。